我丈夫的金丝雀又闹脾气。签了吧，做做样子，骗小姑娘啊！周淮南看上了一个小姑娘，给她买了房，房间里堆满了奢侈品，小姑娘却不给他亲，也不让他抱，喊着不做小三儿。周淮南觉得有趣极了，为了拿下她，多次让我配合他演戏。这次，他要我跟他假离婚。嫂子肯定不会签吧，毕竟她那么喜欢南哥。该不会要一哭二闹三上吊吧？南哥，这嫂子都能同意啊？又不是不复婚了，交往时有失语症的，离开了南哥，连一句话都说不清楚。这辈子都不可能离开南哥的。8岁那年，一场车祸夺走了我所有的亲人，我因此患上了失语症。只有周淮南陪着我，才能说出话来。所有人都以为我离不开他，可是他们不知道，我的失语症早就已经治好了。这乔望舒家人都死光了，除了乖乖听话，还能干嘛？那他去离婚时，岂不是要把民政局给哭塌了？他就算是哭成狗，只能是我周淮南的狗。我叫他往东，他爬，要给我爬到东边去。周淮南，这次我选择放手。在干什么？陆师兄，我要离婚了。嫁给我，行吗？行。我都说了，我不做小三，只有你领了离婚证，才能让你碰。潇潇，做戏做全套，1个月的冷静期后，你跟我把离婚证领。好。怎么还哭呀？我是跟你说了，等那个雀儿撩到之后呢，立马就跟你复婚，好不好啊？不用了，我们。周淮南，打雷了，我好害怕！我要你半个小时之内过来找我，否则你就再也别来见我了。潇潇，送不了你了，自己回去吧。啊，小李，停车。周淮南，你明知道我最怕打雷天。흐린 기억 속에 꼼접편에서 날 부르는 그대 그 목소리가 점점 하늘에 좀
暗恋你5年，我只能假装失语症，通过病友群默默关注。如今，我终于可以接近你了。不好意思，麻烦了。但是我也不认识别的人。能被你麻烦，是我的荣幸。我去帮你做点姜汤。乔望叔，我一句话就能让周淮南扔下你来找我。你不是害怕打雷吗？我不害怕呀。哎，小哑巴，听说你全家人都死了，去年吗？要不要一起玩玩？小小，你放心，有我在，没有人可以欺负你的。曾经的爱都是真的，如今的不屑也是真的。周淮南，我们真的该结束了。傅师兄，我想搬家。好，我来安排。太太，你真的要搬出去住吗？先生之前那么爱你，怎么会变成现在这样啊？因为日子久了，婚姻变得平淡，他又笃定我一个哑巴离不开他，才会肆无忌惮。太太，元哥，听说昨天晚上你为了陪宋志，把嫂子一个人扔机场，他肯定很生气吧？他就算生气又能怎么样呢？还不是乖乖在家等着我。先生，你回来了。小夏呢？我想吃他亲手做的松鼠桂鱼。太太，她做不了了。哎，生气了？就跟他说今天我有朋友了，给我点面子，别那么矫情。太太，她搬出去了。什么？他这是因为前2天下雨天把他扔下车，跟我耍小性子了。先生，你这次也太过分了，要不然你快去安慰。闭嘴！我现在没工夫了。南哥，你是不是忙着哄外面最近那个小嫂子呢？什么时候带给兄弟们看看呗？谁让你喊嫂子？怎么了？就是，在南哥这儿，嫂子只能认乔望叔，外面那个就是玩玩。南哥，这乔望叔在海镇除了你以外就没有认识过其他人了，他也没有娘家可回，他这一离家出走，能住哪儿啊？指不定在哪个酒店窝着呢。离了我，他就是个哑巴，过几天自己就回来了。走吧，走走。这个月你先住在这里，我家人都在国外。等你离婚之后，我们就去巴黎结婚，好吗？你也住在这儿吗？你希望我住下吗？我未来的负担。你希望我住下吗？我未来的富太太。乔王叔，
1个月，我等得起。放心，我不会住在这儿的。在你离婚之前，我不会给你带来任何的困扰。谢谢。这是国外中餐不好吃，这是海城排名前50的餐厅。他这是想让我去打卡这么多餐厅，忙起来就没有时间难过了。接下来，我先是按照傅时修的建议去办了巴黎的签证，又找律师整理了周淮南曾经交给我的全部资产，然后我对着清单将所有的餐厅一家一家打卡。1个月的时间不知不觉过去，我好像已经习惯没有周淮南的日子。吃了这顿饭，明天就可以领离婚证。乔望舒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乔望舒，周淮南都已经不爱你了，你这1个月还一直扒着他不放，害得我们旅游都没有心情。我能不能求求你，拜托你要点脸，不要再破坏别人的感情了，行吗？你好像忘了，我还没领离婚证呢。居然是个小三儿，插足别人婚姻也就算了，还到珍惜面前耀武扬威，那脸皮真是比城墙还厚。乔望舒，我倒要让你看看周淮南到底爱谁。芝芝，怎么了？淮南，他当众跟别人说我是小三，还让众人一起骂我。我还只是一个大学生，大学都还没毕业呢，这样让我以后日子可怎么过呀？你快跟大家解释一下。解释什么？难道你不是小三啊？大家误会了，其实他才是插足我们婚姻的小三。小乔，他就是个大学生，他名声毁了一切都没有，你又不在乎这些，帮我骗一下人，好不好？周淮南，到底是什么给了你自信，让你觉得我会一直配合你演戏？究竟谁才是小三啊？小乔，快起来，说你是小三。你们说你们是真夫妻，你们有结婚证吗？谁会随身带着结婚证这种东西啊？我会啊。乔乔，你又不乖了，怎么出门还带结婚证？是不是1个月没见我太想我了？乔乔，不要再闹了，到时候不理你，你又哭鼻子。这样，我现在送人回去，别忘了明天民政局见。以前我的确害怕你生气，但现在我不在乎。你哭了是因为很难过吗？不是，我是太高兴了，因为一切都要结束了。娇娇，放心，就做个样子，待会领证别哭啊。放心，我是不会真碰他的。哎，那个过2天就是咱们3周年纪念日了，你想去哪儿啊？去布拉格？你不是7岁时候就想去喂鸽子吗？不用，我们没有3周年。算了，
反正我还有别的惊喜。这个你拿着吧，待会儿富翁还得用。用不上了。什么？现在满意了吧？赶紧乖乖洗干净等我。你刚说什么？早就洗干净了，等你。笑笑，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啊。对了，3周年纪念日给你准备了惊喜，还有啊，在外边住够了就赶紧搬回来啊。办好了，晚上吃顿饭，今晚就飞巴黎。王叔，我终于等到你了。南哥，终于得偿所愿了。我们芝芝容易害羞，不要开他玩笑啊。副市长本人要来咱们这里吃饭，快准备好迎接，快！傅氏集团长，真的假的？不是说傅氏那边还在国外吗？都已经5年没见到人了。是真的。要是我们海市新闻了，傅氏那个金尊玉贵的掌舵人，居然真的出现在我们海城了。听说他是为了个女孩来的，等了他1个月，女孩一点都不吃着他。这么大牌面，还不知道那女孩是谁？哎，等会儿来了，这都见到了吧？这边请。来，这边。我想去趟卫生间。卫生间在那边。好。好，你先去。这边。乔望舒，他怎么来了？不会是想纠缠周淮南的吧？周淮南，听说你从小到大都特别照顾乔望舒，是乔望舒的舔狗，是真的吗？老子怎么可能是他舔狗？是他离不开我好。我跟你们说啊，要不是他妈逼我，我根本就不会搭理他。哦，那你还一毕业就跟他结婚？我呢，是好奇。你说他情绪一激动就说不出话了，那我就想，在床上。曾经是我要保护我一辈子的人，最终向我捅来了最痛的一刀。啊？那你说他在床上能出声吗？怎么还没回来？小乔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呦，怎么哭了？你都听见了？我就是当你这曲儿玩儿，别往心里去。拿我的痛苦当谈资去哄别人，周淮南，你混蛋！够了，不要再闹了，乔乔。今天没时间陪你。周淮南，你还要跟他纠缠到什么时候？难不成你俩离婚也是骗我的吧？小王叔，你真的不要再闹了，再闹下去，小心我不跟你复婚。我不会跟你复婚。乔王叔，说什么胡话呢？赶紧给南哥道歉，小心南哥把你的话当真了。
周淮南，我不会跟你复婚了。你不跟我复婚，你找谁去？该不会看到傅少为了一个女人要回国，就以为自己也能找比南哥更好的吧？乔望叔，你跟人家心尖上的女人能比吗？乔望叔，你和人家心尖上的女人一个天上一个地下，还是别不自量力了啊！就是，况且大家都知道你是南哥的人，离开了南哥不能活，谁会要你这个二婚被南哥玩烂的？小王叔，听到了，离开了我，连话都不会说。整个海城，谁会要你这个哑巴？